挑战粉丝投稿，我鸟都不鸟你。我看评论区的姐姐们说我做这么大的蛋糕成本太高了，像我买了这么一大盒15枚五谷鲜鸡蛋，才花了4.9块就买到了，这样算下来才3毛钱一个，超划算，就在链接里面。而且现在还能提前预约，每周4晚8点到星期五3毛抢鸡蛋。像我还抢到了特仑苏牛奶9.9块，到手就有6瓶，里面还有其他生活用品也特别便宜，把这个搞上去。逛超市上京东，每周5有特价。